整个呢，把它呢填海为水，变成了溪水一片。所以小学基础里面其实就溪水的水。好，那我们现在再把基础性的水呢，一个传海到里面去再演。所以基础原点是1982年的时候呢，由招商好跟民间呢才想合作的那个基础原点，好，那现在呢，那我们现在看到这基础原山，基础原点的正方减少了3倍里面的更大哈。那早期的人呢就在这边呢养牡蛎，所以养牡蛎很早就有养鹅，不是现在才养鹅。那以前养牡蛎呢，只要我喜欢呢，我就可以不分开它基础原点。那1983年的时候，因为呢这边要成为什么打麻，所以那时候呢，当地居民才惊觉到说，我不知道把我的范围设计出来以后呢，以后我就不会这样养。所以呢，他说呢，基鲁渔会才说，一个人呢可以有3公顷的蝌蚪可以去养牡蛎。那3公顷呢，如果你有多赚手段，可以给你的老婆，给你的儿子，给你的女儿，给你的女婿，给你的媳妇，甚至给你的孙子，好，就可以这样子做。所以呢，早期有的人呢，洗1刀就喝掉，地上1根多的大人的骨头，都要到那自己都病死了，知道吗？那早期不是用买的，现在用种。那他学会了讲到谁？他们做到什么？那我们现在呢？目前现在这个蝌蚪怎么样？也是哦，只要你是当地人哦，你在这看到最觉得很知道，他讲的很不一样。我觉得是这样子的，他讲的很清楚，现在不就有人上的是他的，但是你如果是外地来的，就没那么简单了。外地来很多在排斥哦。你老公我明天整这个线上来看啊，这个是蝌蚪。告诉你，我们在庙前面在卖东西的，如果你不是当地的人，都会被打出去，知道吗？地方的势力还是蛮强的，就是在那个庙前面在卖东西的哦。如果你不是当地人哦，你来这边卖，自然有人会把你的请回去，那个请就是用这个。所以我在想，如果你是当地人，你来这边养牡蛎的话呢，可能不会这么。但是你如果是当地人，而且在当地还蛮有一点地位的人呢，你哪这样家几要把它拉掉？今天啊，那都是有人啊，他去年才把客价架上去了，这是怎么样啊？而且是航道的地方呢，我们是航道的地方。好，那他们呢就在这边采收品种。这个就是所谓的绑河地是吧？我们在南溪线上的这个街道上都有看网河，对，用这个就是用这个什么两边的这个竹竿，那网子围起来。那围起来之后呢，当退潮的时候，水由东往西这边有一个小缺口，小缺口后面再放一个绑再看到那个它的网子，然后呢，鱼的却从这个呢水源这样的流过去。然后每天早上呢，我们当地有一个叫华农啊，这个听我们传讲的，他就会来采收。昨天呢，过往进去的一个螃蟹那个竹竿高已经跟你讲了那个新闻台你看我在什么湾啊？你知道那个其实你看得见那个都有做记号，那个都有做记号，看到了吗？今天的水呢，我发觉到今天有上现在只有休息，因为把头洗，没看到，没有好坏呀。上面你看的对的板格，你看长长的有没有看到？那鱼饵呢，这顺着呢，从进去里面
所以过年之后额外做很多，是很得老师的，因为过了一个春节嘛，而且就是说一个开心做法。好，你看看那只小白，一条在树上，一条我那个拖手呢，其实都是什么？所有的黄蜂洞。因为小白呢，因为呢它躲在里面，你也看不到它来吃它。那我们的这些小鱼躲在里面呢，看不到它。那这个呢，小白鹭鸶呢，它们也有在营造这个洞。所以小白鹭是鲨鱼的这个这样子的习惯哈。好，那我们现在呢，实际上是退潮的时间呢，对称嘛。我们这个涨潮的所谓在男生的这个眼睛这边，退潮在这个腰部跟这个膝盖这边哈，会很紧哈。啊，所以呢，怎么样？哦，他们呢就要趁着呢退潮的时候赶快出来工作。而现在他们的工作是什么？前阵子都在采收，现在他们的工作就采收，有的就干什么？把已经科苗木种呢来搬家。刚开始的时候买回来是10串20串会长在一起。这个时候呢，他们要什么？先放在自己的课本上面，让他们这些努力适应到这个水质，就像我们买鱼饵回去养一样。适应这边水质以后呢，再把它一条一条的绑上去，好，到时候呢绑的时候，因为呢，会人工啊，好了，看一下，那看到，好，你这个呢更会去而立啊，哈，不怕的，好。水有没有很浅啊？非常的浅哦，最重片的哈。好，再看到。